高雄有民众去食牛肉面，发现面内底有胶纸，卫生局赶紧去稽查，发现这灶骹无够清气，已经要求业者爱改善。业者是解释讲，有可能是拄做环境消毒有喷药啊了后，胶纸走出来，伊嘛已经退钱给消费者。稽查人员去高雄三滨区这间原乡牛肉面的店，23有民众来食包牛肉面，转去食。伫要食了的时阵，发现内底有一只细只胶纸。民众控诉店头知影了后，还阁真歹声扫，伫社群铺文提醒其他的消费者。小只蟑螂都跑出来了，对，从洞穴跑出来。哇！它可能跳进去，我们自己没有发现呢。对，是。那他来的时候跟我反映，我就说那好，那不好意思，我们会改进。头家买货迄天附近有咧转药啊消毒，路边有袂少胶纸走出来，可能无细字胶纸走入去面内底。第一时间嘛有退钱给消费者。24早起卫生局去这间面店稽查，现场无看到胶纸，不过有发现设备无洗，冰箱的食材无藏起来等等的缺失，要求都要限期改善。不小心掉进去，哪里自己觉得？就是会考虑一下，还要不要去吃看看。有消费者认为讲，以后会考虑敢是要去遐食饭。嘛有民众认为讲，唔免伤过严格。也若最近伫台中，有民众去便利商店买茶米卵的时阵，一个无细字，伊1块银角啊落落煮茶米卵的电锅内底，伊主动甲规鼎66粒的茶米卵，规个拢买去来负责。民众甲这过程分享去网络的，引起众人的讨论。消保官讲，这个情形店头确实是会当要求消费者都要负责。影响到了茶叶蛋的卫生，以至于业者没有办法进而做贩售的话，那基本上呢，业者当然可以请求。消保官嘛建议，业者会当甲消费者拍折，或者是以成本的计价卖互伊，互双方的损失袂伤大。若是无法度达成协议，嘛会当向消保官来申诉。记者综合报道。